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父骑车的变形金刚分享的时间，这是我们1765集的节目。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一套是 Beast War 野兽战争，或者叫超能勇士的盲盒系列。这是风暴动漫所提供的 sample， 非常的谢谢你让我有机会把玩到这一套，几乎可以说它直接认定它是潮玩吧啊。那变形金刚到底能不能变成潮玩？我当然觉得可以啊，因为有一些人他可能就喜欢这种不可变形的人偶，他如果可能在橱柜上看到哎好看，他可能就去买了，买了之后他就可能变成变形金刚的 fans， 那他可能就去接触变形金刚的玩具，甚至回去追 G1 啊，追电影系的玩具啊。有时候就是这样，你要破圈呢，你要做一些圈外人可能会感兴趣的产品。初拿到的时候呢，有点意思啊。你可以看到呢，中间的话呢，个子最大的犀牛跟 Megatron， 还有旁边个子最小的黑寡妇，还有这个老鼠啊，你会发现他们的重量是绝对是不一样的。那作为一个盲盒，对不对？我听说有人都喜欢用手去称这个重量，对吧？那这一次的话呢，他们这个盲盒里头就很有意思，他做了一包这个东西。我一开始以为呢，是不是这个防潮用的啊？后来我发现呢，我在开到这两个家伙的时候呢，里面是没有这个包包的啊，所以它应该是。也是让里头的重量能够更加的去均衡了啊。那我们就带给大家看一看每一款玩具的细节。那我自己抽出来第一个呢，我是抽到老鼠勇士。那么它有一张非常精致的一个闪卡。首先讲一下它的头可动轴这样，手臂360度转动可以，脚的话呢腰部就没有可动了啊。但是它的涂装的来讲就精致很多，可以看到它这个金属的光泽度还是很好啊。那后面这个老鼠的手指做的还是栩栩如生啊。那面雕的话呢，我自己的话呢 ，BW 也是有看过前几集啦，这个样子我是觉得还是挺好看的。那特别是它这个兽形的眼睛，有没有觉得很可爱？然后这个毛发的处理，各位可以看一下啊、哦。这个的话呢，我上网去 Google 了一下它的一个查了一下这个价位啊，大概的话呢，人民币定价是大概70多块钱，换成台币的话呢，如果没有乱加价格的话，是300块钱台币，甚至可能会再多一点点。那以一个这样子的盒玩，这个价格我看也是差不多。那这个黑寡妇的话呢，我觉得黑寡妇吧，可能是我里头觉得我自己没有那么样的喜欢，因为她的脸，该怎么说，是不是做的稍微胖了一点，不够秀气啊？虽然说，就算脸做小一点，我也不会喜欢上这个人物才对了啊、哦。那她的手臂一样是360度的转动，头可以转，其他就没有多余的可动了啊。那这个手部的话，这个地方。是有一点点软胶的一个材质，但是基本上不至于会断，还是比较坚固一点点啊。对了，顺便给各位看一下啊，蜘蛛勇士它的一个卡片，黄蜂有点意思啊，黄蜂这个家伙很有分量啊，你看它的一个人物前后其实厚度还是挺大的。那这个地方这个翅膀做的还有点意思啊，这个分色啊什么的，这个怎么说，就是翅膀的这个上面这个线条，绿色的漆面也很好看。那这里这一块的话是它的一个派系的标志哦，远远看你可能以为是个乌狗啊，但是你可以看清楚一点点。那胸口的话呢，造型也是做得非常的突出，一个很大的黄蜂的头。那可动一样是只有手臂的360度转动跟头部可以动，但它这个头的话是卡的比较紧一点啊，就非常的紧。转过去的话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我觉得它的头是可以转，但是很紧。黄豹的话呢，它的头啊应该是要能转了、啊，但是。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反正我转的话我觉得转不动，那我也不敢用力转，那我就姑且当作说他能转，但是我转不动吧。他的手的话一样可以举起来，里头的话呢，这个你知道所谓的什么肠子枪啊，这里也是有一些这种细节刻画啊。头部的话呢，这个爆头感觉有点 Q 版啊，这个爆头一点都不凶恶的样子。后方的话呢，两只兽腿打叉啊，放在这里。至于这个武器的话呢，是碾死的、哦，基本上呢就不要特别把它给拿。犀牛的话是里头应该是体型是最重的，但是好像这个体型是不是 IDW？ 这个是应该是 IDW 的犀牛，哦，不是动画里头的犀牛，是不是？我是听说有人是曾经看着图做过这样的评论啊，因为我有大概上网去找了一下它的相关的资料，因为在台湾完全是没有这一款的代理的一个卖场，真的完全没有啊。那个、如果台湾朋友想要的话呢，你们可能自己要，到大陆的网站上面去搜寻了啊。这个犀牛的后面的这个兽皮啊，其实做的还是挺漂亮的啊。那后方的话呢，给各位做个展示，就很重啊，这个机枪啊，不能转动了啊。这个放在桌上就很沉一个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就来给大家看 Megatron 这个霸王龙，这个恐龙王。
这个的话呢，就是里头，隐藏款的话也是它啊。那隐藏款的话呢，我就直接给各位啊，一同做个展示好了啊。它的就是这个，拿个牙刷的话，你就可以想象它会出现什么，就是会出现那个传说中的小黄鸭。好，这是它所附带的一个隐藏的配件，还有一个呢，还有一个金碟，金碟啊，就是小黄鸭跟金碟是这个隐藏款呢一起的啊。那它就是写着一个霸王龙隐藏款，哦，anyway，但是以我的话，我会觉得，好像正常版的比较帅，对吧？隐藏版是一个噱头了啊，主要是这个手臂的话呢，拿的东西不一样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就是今天给大家一同分享的这一款这个 Beast World 的一个盲盒系列。做起来的话，整体做工看起来真的是相当不赖。这个摆在桌上的话是很有看头的一系列玩具啊。那就利用这个集的话呢，给各位做一个分享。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